才盲盒喽！我这两掌30年的功力，你们挡得住吗？我这身标180磅，应该挡得住吧？我这一肘60吨。哎呦，哦，没事了，没事。那你嘞？你下去，你去。识时务者才是好胖子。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巨型三件套，主菜哪去了？这是你凭实力抢的，你要凭实力吃掉。别猜。哦，相争必有一伤，你来还是我来？你来吧。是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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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嘿，牛肉丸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瞧你那副没吃过好东西的样子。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哎，简单一点，随便吃点小鱿鱼了。我也简单一点，吃个毒算了。那个破盖！原谅我有生气。才盲盒喽！我的妈呀！今天这顿预菜，亚洲海边的看了都要流口水吧？这么多鱼子酱，德华看了都要摇头吧？小等会，这么多波士顿，这是要我实现波士顿自由啊！哎，你还记得上一期吗？上一期虽然小了些，但是很实在呀。选你了，嘿嘿，小皮皮，哎，空的，哦，我还是不冒这个险了。这么多三文鱼，都是大副，这一块80，发86、3发负1.5亿了，就选你了。80，又80，咱们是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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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，鱼翅必须吃哦。这一次我老子没信心。哼，吃点蕨菜解解腻。鱼子酱拌饭我还没吃过嘞。什么时候轮到你先呢？你不要把老师逼急了！你怎么不拉我了呢？算你说得快。从小到大就知道欺负我。趁我还没反悔，赶紧拿去。哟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我去炫一个。这味道没治了呀，就是有点麻麻的。下面还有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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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妈呀，还有鲍鱼啊！必须就点咸菜吃。这个是不该让你的。下面不会真的是空的吧？不是空的，咦？不是空的，咦？都不是，咦？我的妈呀，4个波士顿啊！下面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还有啊！我的妈呀，下面还有一个爸爸呀！哎呀妈呀，这显得我没占什么便宜了。才盲盒喽！这么多年来，大家一直都说我是3个学院的颜值担当，你怎么看？我第一天来，我也不好说话呀，但是我相信这个群众眼光是雪亮的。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我怎么没看出来呀？你没看出来？你瞎呀！这个硬菜，医生说我胃不好，来不了。韩国料理，其实韩流它不是最屌的，但是今天我没空。有人，这个豆腐，我今天就要收拾它。是什么鬼？哼，多少有点敷衍我吧？拿这个当日本豆腐。小凳子，你新来的，你先选，免得说我欺负你。感谢承让，我从小就喜欢当欧巴。韩国料理是什么？是什么？
这哪里是什么韩国料理？这明明是韩国泡菜呀！哈哈，你们两个都是差的，看我的硬在！波士顿，波士顿，波士顿！果然够硬啊！准备开始吧。你个土包子，这个叫说丢！我在直播间等你哦。才忙活喽。耶！今天这个区别有点大哦。二哥，大哥说的对呀。你两个瓜娃子，做人不要看表面。好像有点道理的哦。这两片柠檬一概就暗藏玄机的喽。大哥说的对呀。那就给你的哦。哥哥，我的好哥哥呀！你这个胆气也太小了呀！我来看一看，有大货，有大货，有大货。哦，你个瓜娃子又上当喽！过来嘞！二哥，大哥好像失去理智了呀！你当鬼了吧你们？嘿嘿嘿，这个椒盐排骨，这个脆皮五花肉，你个瓜娃子，你要哪个自己选哈？二哥义薄云天呐，那小弟不再推辞了。俺还要肉，俺还要肉，俺还要肉！哇，原来是梅菜扣肉啊，俺喜欢。好真香！看来我那个排骨也不会差到哪里去。还有排骨，还有排骨，还有排骨。嘿嘿，真的是排骨。啊，真香！哦哟，真的是原先我有点生气。才忙活喽。咦，我的个亲娘哎，今天是一婚两熟嘞。俺今天不敢献丑，两位哥哥先来。你们两个说在担着好受啊！我先来，接个黄瓜。适合凉拌。二哥，大哥说的对呀。我唔太中意这个南瓜饭。适合大汤喝。二哥，大哥说的很对呀。我不黑分。一个鸡头。咦，小心下面暗藏玄机嘞。二哥，大哥说的太对了呀。哼，我能做雞頭八足鳳尾，白茶雞、鹽焗雞、白茶雞、鹽焗雞。我是你現任版本哦。大哥，二哥失去理智了。三弟，要不你先来吧。做哥哥的有吩咐，小弟义不容辞啊！我选这个。俺要吃肉，俺要吃肉，俺要吃肉！嚯，原来是烧鸡，谢谢哥哥。咦，我的个亲娘哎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咦，看我了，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咦，脆皮五花肉。两个破街！